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。是个奇趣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和一个糖果。小哨子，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。是一个超级大汉堡，把它拿下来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佩奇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。看看粉色是什么？彩虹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趣味手机糖。Hello， 今天我们就来吃这些恐龙软糖。风车糖。